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青春有你二的训练生段奕璇，我又来拍泡泡 vlog 啦。训练生您好，今天泡泡又向你们来要粉丝福利了。但是在你们为粉丝送福利之前呢，坏坏的小炮君必须让你们完成一些任务，才能成功解锁送给粉丝的礼物或完成粉丝的心愿。前路千难万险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做出你的迎战 pose。是个动态的 pose 哦。在完成解锁任务之前，首先要接受上一位训练生为你预留的大冒险或真心话。他的笑是这样子的 ，always 这样笑。然后他看着一个东西被就是惊讶，他会